法律是让坏人犯罪的成本更高，而不是让好人出手的代价更大。坚决捍卫法不能向不法让步的法治精神。我儿子为制止一起校园霸凌把对方打伤，然后我儿子就问我说，爸，我制止霸凌错了吗？我错哪儿了？我不知道怎么回答。正当防卫不是以暴制暴，而是以正对不正。最近一部名为《第二十条》的电影在社会上引发热议，原本已经颇受关注的正当防卫制度再次成为人们关注的焦点。刑法第二十条规定了正当防卫制度。近年来，我们越来越多地注意到，在刑事诉讼中，第二十条更多地被唤醒。那么时至今日，司法机关对于正当防卫制度的态度究竟如何呢？在今年的全国两会上，最高人民检察院工作报告中提及了一个正当防卫案件。2023年一个夏日的傍晚，刘某酒后来到棋牌室打麻将消遣，本就喝得醉醺醺的刘某不免与同桌的牌友产生了一些争执，为了避免更大的矛盾，棋牌室的工作人员便合力把刘某拉到了门外。回去醒酒之后，刘某反而越想越气，于是第二天刘某来到棋牌室对面的快餐店，一屁股坐下来之后对老板说，去棋牌室喊人来给我道歉，我就在这儿坐着边喝酒边等。几杯烈酒下肚，刘某愈发觉得气血上涌，便径直来到快餐店的后厨，抄起把菜刀就走进了棋牌室。进门之后，刘某看到管理人员小黎蹲在门口，便将菜刀架在了他的脖子上，叫嚷着要把小黎砍死。这时棋牌室里乱作一团，众人纷纷往外逃，小黎本能地用手架开菜刀，并试图将刀夺下，二人就这样拉扯着来到门外。到门外后，快餐店的老板看到这种情况，赶快上前抱住刘某，小黎就趁机夺下菜刀，一把向刘某挥去，刘某左胸一下被划伤，也流出了血。手里没了刀，刘某仍喝骂不止，但也不敢再上前。小黎在旁人的劝解之下，也把菜刀还给了快餐店老板。这个时候，小黎发现自己的脖子和手指也有伤口，原本以为事情就这样过去了，小黎自己受的伤也打算自认倒霉。可是没过多久，公安机关却找上了小黎。原来刘某后来报警，称自己被人砍伤了。办案人员经调查，认为刘某是在与小黎争夺菜刀的过程中受伤的。当时刘某的行凶的不法行为已经结束，小黎属于事后防卫且超过必要限度，涉嫌故意伤害罪。随后该案被移送当地检察机关审查逮捕。为了还原真相，厘清是非曲直，办案检察官认真查看了当时现场的监控视频。检察官认为，在该案当中，刘某酒后在公共场所公然挥舞凶器，持菜刀架在小黎脖子上扬言行凶，造成对方脖子手指受伤。这个时候，小黎的人身安全已经处于紧迫且严重的现实危险之中，其行为应当认定为特殊防卫条款中的行凶。之后，刘某的刀虽然被夺走，但其并未放弃攻击行为，也没有实质性的脱离现场，行凶仍然正在进行。而小黎夺刀挥刀划伤对方的两个动作连贯且没有中断，不宜认定为事后防卫。于是检察机关依法认定小黎的行为属于正当防卫，决定以不构成犯罪为由不批准逮捕。此后不久，本案的始作俑者刘某被依法追究相关责任。司法机关对于正当防卫的适用越来越合理，最高人民法院、最高人民检察院、公安部出台的关于依法适用正当防卫制度的指导意见中就明确，对于不法侵害是否已经开始或者结束，应当立足防卫人在防卫时所处的情境，按照社会公众的一般认知，依法作出合乎情理的判断，不能苛求防卫人。最高检工作报告介绍，2023年检察机关审查认定属于正当防卫依法步步不诉261人，同比上升 25.5%。 也就是说，大量的正当防卫案件还没有进入审判环节就得到了公正的处理。正当防卫不是以暴制暴，而是以正对不正。此前两高一部的指导意见就明确指出，
要切实防止谁能闹谁有理，谁死伤谁有理的错误做法，坚决捍卫法不能向不法让步的法治精神。如同电影第二十条所说，法律是让坏人犯罪的成本更高，而不是让好人出手的代价更大。我们坚信未来司法人员能在解释和适用法律中更好回应和实现人民群众朴素的正义期待，让司法结论与老百姓心中的那杆秤同频共振，让人民群众切实感受到公平正义就在身边。